现在呢，除了对岸的这个战机来了之外，对岸的舰艇也来了。我们先从这个话题来开始谈起哦。我要先请这个张将军来帮我们分析一下。国防部说，总共侦获到19架次的共机持续在台海周边活动，其中呢，逾越台湾海峡中线进入北部、西南还有东部空域，总共有12架次。好，最近的距离基隆只有43海里，这个所代表的意义到底是什么？好，另外一个部分是金门的记者在228下午大约是2点到3点钟之间呢，金门的港务处沿海，他说疑似有拍到大陆的海警船。好，根据这个退役少将厉振杰将军的观察分析哦，他说呢，如果从这个角度，还有甲板上层的结构以及出现位置在金厦海域，他研判疑似就是解放军的军舰，距离大约是10余海里。我先请张将军。对，我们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个共机距离基隆只有43海里，算起来很近哦。对，因为43海里啊，43海里，因为淡水距离基隆，淡水还在前沿呢。淡水距离基隆是20海里。那20海里距离你43减掉20，只剩下23海里。对，所以这个共机距离淡水只有23海里。23海里的话，我们这个台湾的海岸线距离23海里，飞机到达我们的海岸线。到达我们的领空，领空是12海里，那23海里减掉12海里，只有11海里，那个战机一分钟就到台湾上空了，领空了，一分钟，一分钟大概走10海里，11海里就是一分钟，差不多，所以一分钟就到我们领空了，因为领海的上空就是领空，所以非常的近了。我们可以看得出来，中共由这一次的金门事件、金厦水域的事件呢，他已经在那边执法了，所以他先有把这些的执法权先落实，有了执法权掌握在中共的手上了。M503把航权也拿到了。航权，因为这是民航机，航权拿到了，执法权拿到了，航权拿到了，现在把海权跟空权也拿到。因为你现在到了距离我们的领空只剩下11海里。11海里，你乘以1.85公里，1海里是1.85公里，就是20公里而已。20公里很近呢。海岸线看得非常清楚。那换句话说，空权也拿去了，所以执法权、航权、空权、海权都拿去了，剩下最后一个五权里面只剩下主权。所以我们在这一方面来看，中共是逐渐的把台湾的这些把五权先没收四权，海权、空权、航权，就是民航机的航权、执法权，四个都没收。剩下最后主权还没有。将军，我想再跟你确认一下，你的说法是说只剩下一分钟就可以抵达台湾？一分钟，因为战斗机大概一分钟走飞十海里。那这个43海里减掉，因为基隆是在台湾的背面，对，在淡水，基隆在淡水的后面20海里，那你这样子看的话，就知道你要减掉20啊。那面对那距离淡水最近嘛，那距离淡水的话，你43减掉20海里，只剩下23海里。23海里，我们的领海是12海里，23减掉12，你只有11海里。那十一海里飞到只有一分钟。因为一般战机的话，它的时速不要说用最大的速度，它一般的速度如果是接近音速的话，一个小时飞600海里，一分钟就是十海里。一个小时就是600海里，这很清楚的。那这样子的话，它飞到台湾的领空只有1分多钟而已。那这样的话，台湾的空权被中国没收了。那海权呢？因为中国大陆的军舰在台湾四周保持4到6艘，海权也没收了。那空权、海权没收，航权 M503 是航权，航权也没收了。那在金厦水域的执法权，执法权也没收了。那你五权剩下一权，只剩下主权，就是陆地的主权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，是这一个对我们台湾将来的整个战略的态势会非常不利，因为没有作战纵深，也没有预警的时间，也没有预警的战略空间，都没有了。所以我们可以看这个图来看哦，这是非常的紧迫。那他为什么要以基隆距离基隆，而不写说这个共机距离淡水？因为如果距离淡水，人民会恐慌啊，就在外面了。那所以他距离后面。距离基隆，那刚才下次写的话，距离宜兰，这样距离宜兰，基隆到宜兰的话，大概直线距离的话，大概有45海里，大概40海里，你要减掉的话，
所以我要认为他应该说距离淡水多少，而不要写距离基隆多少，那干脆写距离花莲多少好了。他应该是以最近的点来看，这样的话会比较精确。那我知道国防部的苦心啦，他想要不要让人民恐慌，避重就轻一下，不要让你让国防部的不要让民众那么担心。但是我认为，既然要公告，就公告最精确的，让大家知道，这样的国防部会有权威，大家相信国防部讲的话，然后提升大家的警觉，这个样子。另外，我们看这个就是讲这个李正杰将军所讲到的，距离这个解放军的军舰，这个大型的像军舰也像这个中共大型的海巡，他们的就我们讲的海警船，但是它距离没有那么远哦，十余海里没有，我认为只有5海里，因为这样来看，我甚至因为这个只有3到5海里才会看到，当然这个水平能见度不是很好。我看了他的影片在走的时候，有点可能是因为东北季风强了，海上的这个有点慢，然后这个水平能见度没有那么好。但是我认为它距离大概甚至只有5公里而已，5公里大概就是3海里，你除以1.85，5公里就是3海里，很近，但是没有办法看到它的舷号，但是看起来就是中共的海警船或军舰，那已经在金门海域活动了，那我们国防部原则上说不要去介入这一个中共海警船的，只要让台湾的海巡去面对这个就可以了。那现在变成这个状况，容易让金门会变成状况怎么样？金门感觉到有点点，我们讲到的中立化了，就是中立化，不要在这个金门啊，在这边这个大张旗鼓的这个要打，现在讲同岛一命，我认为同岛一命，要加满同岛一命，你要跟把这个些战略物资、军事武器前运，但是没有这个动作，那我想说，要同岛一命。可能金门的老百姓的主张是要金马独立，不是金门独立，不是同岛。可能金门独立的这方面的大家老百姓的想法，可能是超过同岛一命，因为以前有10万大军驻，现在不到3000人，大概只有以前的不到以前的1/10都不到了，驻军薄弱，没有办法，而且是这个中共近我们远，对我们来讲是战略态势极为不利。那如果是这样，如果稍微有擦枪走火的话，大张旗鼓的话，金门大概马上就沦陷，所以应该来讲的话，可能同岛一命的这方面的用词不真实，那金门独立的，我看有人在呼声要金门独立，避免炮火战火在金门上这个屯土，我要认为这方面可能比较务实，所以我认为要务实去看，不要等到兵临城下了，或者状况有任何的战略的改变的时候才去面对。我认为从长计议，到底是要同岛一命，还是金门独立避开战火？我认为要审慎评估，要怎么去因应。如果同岛一命，这讲得出这个4个字，赶快给金门增加火炮、弹药、火力，还有兵员，你这样才能够帮他们支撑他们同岛一命。你都不管，然后叫他们同岛一命，你视同放弃嘛？你让他们是自生自灭嘛？我认为要讲同岛一命的，一定要对金门加强运补，加强运输，甚至增加兵员，然后帮他们打气，同岛一命。不能说只讲同岛一命讲完了没有动作，那金门老百姓会怎么想？我认为要务实，讲这4个字，他不要当政治口号，而要做战略目标。不能做口号，大家又信心会崩溃，心防会崩溃。那这样对金门来看，金门老百姓会怎么去想？你们把我们当弃子，还是当一个筹码？对，只要我们同岛一命，却没对我们加码，我认为这要从长来考量。将军，我问一下啊，你看那个影片当中啊，你觉得这个是海警船还是比较可能是军舰？因为这两个所代表的意义不太一样。对，海警船的可能性高，因为它有点平整型。如果是它的军舰的话，因为飞弹还有垂直发射系统，还有雷达设施，还有一些近迫的防御系统，会不规则。但是我一看这还蛮平整的，因为海警船的话，它上面呢只有4门火炮，它没有重装，海警船没有飞弹，那我这样看的话，核警船的可能性高，因为毕竟它的水平能见度没有那么好，而且这海警船大型海警船，因为中共超过3000吨的以上的大型海警船，总共有46艘，所以中共大型的海警船是非常多的，那其中有2艘是1万吨海警船呢，它的吨位到达12000公吨，是这个样子，那这个是在我判断是超过3000吨的。
因为他我看他船型蛮大的，那超过三艘要有46艘啊，他派一艘两艘在那边做执法，那这是很简单的。那我们上次也看过照片，就是中国的海警船在旁边做执法，我们的海巡船比较小，200吨，2000吨，2吨2吨嘛，2吨2吨是以前的飞弹护卫舰改装的2000多吨的，所以来看的话，中共的这个它有地利之便，它随便调一个就可以了，它艘数也多，距离也近，直接就近就执法了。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，真的很有用啊，所以要分享给大家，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吃了2-3天，真的有明显的感觉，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咯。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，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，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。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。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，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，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非常的强大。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。而您知道吗？有1000篇国际研究证实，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，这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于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，真的是很有感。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轻轻松松，没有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, feel good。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，也记得输入推荐码，有额外的折扣哦。